你想的怎么样了？想什么呀？进公司的事儿啊。还没考虑好呢。那你现在就考虑，现在就得答复我。赶紧了，走。 你是不是不愿意去给黄建军当助理啊？你要是不愿意，那我跟我爸说，让他叫你干别的。下棋吧。行，我给他打电话。哎，我还没想好呢，你让我想想行吗？下棋。别玩了，肖彤，你想啊。 我爸为什么把你放在黄建军身边？他是有他的用意的。我爸身体不好，公司的事情只能交给黄建军来打理。这个黄建军趁我爸不在，把持着公司的大权，他现在连我爸都不放在眼里了。哎，我爸在商场上混了这么多年，他怎么会连这个都看不出来呢？现在，我爸见到了你，他非常的信任你。 他就是要把你安排在黄建军的身边，去削弱他的权利，就这么简单。啊，阿什么，把棋摆好，我上趟厕所，我也得杀你一盘。哎，你下不过我的，我是棋后。 我还是觉得肖彤不适合干这个。黄建军这个人太狡猾，肖彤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我们别让他去冒险。刚才在王局那儿，咱们已经把情况都分析过了。如果有一个内线的话，可能对我们案件的侦破可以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。肖彤可以做黄建军的助理，这么好的一个机会，我觉得如果放弃的话，实在是太可惜。 行还是不行？你给句话呀！不玩了。哎哎哎！哎，我干了！真的，肖彤，肖彤，恭喜你，肖彤！ 从明天开始，你就是大业集团的总经理助理了。我一定要让他们看看，我欧阳兰兰没有什么干不成的。尤其是不能让黄建军小瞧了我。走，我们进出去。等等，肖先生，啊，你别走啊！他醉成这样，我也没法弄。你帮帮忙吧。哦，那先扶他去房间吧。好好好，来来来。
你轻点，兰兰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我去弄点解酒茶来。哎，好。 怎么样，喜欢吗？挺好的。你的车钥匙？拿着呀。小童，你不用在意黄建军，有我在呢，他不敢对你怎么样。你好，祝贺你，肖助理。以后多多关照了。莎莎，你来的正好。 今天晚上我想办一个 party， 主要是为了庆祝校童重新回到大业，拜托了。行，交给我办吧。你好好安排一下。嗯。怎么样？这里还喜欢吗？不习惯。哎，青春。局里面有个案子，想调你过去一下。今天报道。什么案子呀？干嘛要调我？这个案子呢，因为跟胡大庆有关系，胡大庆的案子你熟，所以派你去盯一下。咱们队还有谁去啊？就你一个人。这是你的意思还是局里的意思？ 是我跟局里面商量之后共同决定的。你是想让我撤出626，因为萧童参加了。我们是考虑了方方面面的原因才做出这个决定的。那你应该知道我不会答应撤出626的。青春，我相信你不会违反组织的决定。我执行。 宣布一项任命啊！根据欧阳董事长的提议，我们大业集团公司正式聘请萧童先生为公司总经理助理，也就是我的助理。宣布完毕，喝茶。
喝茶。想什么呢？没想什么。我倒是在想，如果不是我想办法见上你一面，你早就已经走了。所以我觉得呢，生活有时候就是这样，一点点小的改变，结局就会大不一样。所以我觉得，只要你努力了，就一定会有一个好的结果。就像你这次来大业，就跟上次完全不一样了。你现在呢是总经理助理，慢慢的你就会变成总经理。等我爸退休了，整个大业就是你的。我可没想这些。你不想，我得想啊。肖彤，凭你的聪明才干，这还不是早晚的事儿？我真替你高兴。欧阳兰兰。是。说个要求，请说。我只是你们家雇佣的员工，别弄得好像我跟你们家上门女婿似的。谁说你是上门女婿了？怎么做怎么说，我自己心里有数。我也不是死乞白赖的人。再说了，我们现在是工作关系，但是呢，保不齐在工作当中我们朝夕相处，没准儿就日久生情了，将来谁追谁，那还不一定呢。能不能小点声说话？我是怕你听不见。我不是聋子。你去哪儿了？
等半明。